大哥，好小子，啊，说多了。哎，大哥给你点根烟，去聚会去。谢谢大哥。大哥，我先处理一下私事，去吧。回去吧。爸妈在等你。没什么好等的，赶紧回去吧。蒋成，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跟我回去，还是跟他们走？陈哥，这谁呀？带上一起走呗。蒋成，跟我回去！滚！见不见啊？张成，你这混蛋！阿姨，姐，没事吧？张成，你这混蛋！往前我该何去，又何从？回首孤身无语的星空，烟火绽放后，却留下懵懂迷茫面孔。奔跑吧，到这路的终点，我改变进以前，燃烧吧，到生命的终结，我该感谢黑夜，曾经大声说出的誓言，该让全世界都能听见，此刻切入安适的信念，要让光明都能看见。这梦林和赖三儿有没有过节，我是真不知道。但你要说这个地方谁跟赖三儿最有过节，那一定是我。所以他有没有被人威胁，应该不会告诉我。你们之间有什么过节？我觉得他太猥琐，就把他给揍了，这算不算过节？说句实话，你真的问错人了。我刚从外地回到海州才半个月，对这里的情况一无所知。人呢，你要带的也带走。小店刚刚开业，这么多兄弟等着吃饭，再这么耽搁下去，是不是有点不太合适了？你复议回啊，7月23号到24日凌晨，你人在哪？在这儿将就了一宿。有人作证吗？这里所有人都可以证明。当然，你要是不相信的话呢，你看这所有的监控都能证明。这你总该相信我了吧，领导？每一个监控，我们都会仔细检查。如果是你调查的话，那我一定全力配合。那好，就到这儿吧啊！对了，别忘了，最近别离开海州。我一直在这儿，随时恭候。很好。小郑，到，收队。是。师傅，这是我的检查。
我还想去后巷看一下。怎么了？我一直没有弄清楚，昨天为什么赖正天会知道有警察跟着。赵平，哎，安娜，陪你师姐到后巷看一下。是，去吧。你好，敬你一杯。哎，周警官这是舍不得我吗？刚走就又回来了。高二，需不需要我帮忙？不需要。来，来。师姐，这天也太不正常了呀！说下雨就下雨，想什么呢？靠，果然有警察！果然，赖哥，厂子里有警察。楚海琴呢？警察那一套我比你熟。想到了一点线索，但我还不确定。你果然是受到了太大的惊吓。可是我说你啊，师姐，你能不能让我们省点心？昨天要不是人焦教授，你又进医院了，我还没好好审审你呢。什么情况啊？怎么就结婚了呀？师姐，我跟你说啊，以前你连恋爱都不谈，我还以为你恐男呢。你能不能好好勘察现场？我这不勘察呢，话赶话赶上了。那你就继续好好勘察。我去看看监控录像有没有调好。上。伞。不用了。你要干什么？你是不是谈恋爱？你管不着吧？你说没有，你说，我就信。我结婚了。小宝，你玩我？我没玩你，我就是结婚了。他是一个很好的人，比你好。张成，你是不是疯了？呀！跟谁结的婚？昨天晚上那个男的，是不是？张成，我很珍惜我现在的生活，我希望你不要打扰我，以及我的家人。家人？
对了，昨天晚上是你跟那个人说的吧？有警察跟着。你没有必要再狡辩了，现场什么情况我们都一清二楚。干这个多久了？怎么认识的？喝酒认识的，但是我还真的对他挺有好感的。你知不知道长身上有东西？不会吧？他不是个警察吗？张成，我不相信你会逃脱。有人要害你是吗？你说句话。你说什么我都信你。你说话呀！有人害你是不是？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一点都不知道。说我没什么事儿的话，就先说着。进来。师傅，你找我？有新线索，物证鉴定室想找人跟进一下，你去一趟吧。是。江教授也在，以后就由你来负责跟他对接啊。嗯。有事儿啊？师傅，有一个事情呢，我得跟您报备一下。好。凤凰火。凤凰火的蒋成，他是我以前的，他是我前任男朋友？不是前任男朋友。前任男朋友，您都知道。我就等着，看你什么时候能跟我开口。师傅，我跟他现在一点关系都没有了，我保证他的出现绝对不会影响我的工作。是你不用那么紧张，没人指责你。其实，那天在储藏间带头打人的，也是他。他在贺虎手下干到这个位置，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而且我看，他看你的眼神不干净啊。这样，以后凤凰火你少去啊。行，去。
江教授，哎，怎么了？没有。吃过了吗？我不饿。我还没吃，我们一起吧。不是说有什么最新的进展吗？要等一等技术室的结果，很快就会有答案。能吃辣吗？附近有一家川菜馆，很好吃，正好还可以打包回来，我们常去。我都可以。行。喂，丹姐，川旺吃不吃？给你打包回来。哦，今天人挺多，8、9个人。没问题，今天有人请客。我知道是谁请客了，9份破费，谢谢江教授。等着吧。走吧。周姐，怎么了？掉了一个扣子。我都不知道怎么掉的。以后小心一点。嗯。好，就这儿，到位。哎，一会儿按完药以后，再给我按脑袋。昨天酒喝多了，脑袋瓜子。蒋成，你怎么疯了吧你？你要干什么呀？啊！我是来领人的。大毛，我带走了。他是赖哥的人，你凭什么带走？赖三儿都他妈要吃枪子儿了，你还嘚瑟什么呀？从现在开始，我说什么是什么，别跟我废话。他又看不见，你带回去有什么用？是你把他弄瞎的，那还不是？成哥，上位了，我服了。咱们俩就别说屁话了啊！1年前的事情，我就不跟你计较了。人我带走，要怪，就怪你赖哥没本事。自己好好点一点，别说我不讲规矩。大毛，带你哥回家。就是这家。老张，早就过来了。今天香菜啥的？老规矩，2荤2素9份，送到队里，然后再把菜单拿过来，我们在店里吃。有的。先看一下。江教授，如果我的习惯是每一次点4个菜，打包成3份，分3次吃，你介意吗？周姐，我的工资还不错，不用这么少。不是省，是我怕浪费。能商量吗？当然可以商量了，你可是我们队里的天降神兵，连师傅都天天江教授的，所以我得把你对接好了。民以食为天，我以你优先。我人来点3个菜，或许正好。我的食量还不错。周姐，我们现在是2个人。好。
宫保鸡丁来喽！哎，周警官，你来啦？怎么不见你警队其他人呢？都忙着呢。你这是正式上岗了，你最近怎么样？我真戒了，周警官，你放心，一点瘾都没有。挺好，看起来圆润多了，也挺有气色。哎，这位警官有点面生啊，之前没见过吧？这是，他是江教授，是老师。哦，这样啊，江教授好。你好。那我让后厨再加个水煮鱼，你们吃完再走。不用了，周警官他行，我还行。那行，你们慢慢聊，我先去后厨忙去了啊。你怎么知道我怕腥啊？喂，小白杨，怎么了？喂，江教授在你旁边吗？在呢。你告诉他，他真是神了。我按照他的要求，把案发前后所有经过通河岸、跑海基高速的网约车和黑车全部查了一遍。海基高速？对啊，红莲县是孟玲的家乡。孟玲如果想从海州回到红莲，那么海基高速就是他必经的一条路。所以他提前订了网约车，但是没能回到家。对，很有可能。有一辆面包车是专门拉私货的，案发当夜到过通河岸边，而且他经常往返于红莲和海州。能找到这辆车吗？在市里。你们是怎么想到这儿的？江教授分析，赖三如果是有预谋的想杀死孟玲，应该不会使用支持枪。孟玲那么瘦弱，他大可以使用更普通的凶器，也没必要自己动手。而且从监控看，孟玲赴约的时候没什么紧张焦虑的情绪。赖三动手应该是激情杀人，孟玲本来是真的有机会回老家的。行，那我让赵平去追车，你把车牌号和位置都发给他。好。江教授，小白按你说的做了，查到了，所以你让等的结果就是这个事。把人给我带回来。那你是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思路的？昨天。那我今天早上问你有什么补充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想有了结果再告诉你。可是我们是搭档啊，搭档不应该什么都说吗？虽然这个结果我很开心，可是我对这种被蒙蔽在鼓里的感觉不喜欢。我们只是搭档。你是专家，我是配合你的，我可以学习你，但是我得知情，同意。这个叫做互相尊重。我懂你意思，以后不会了，对不起。不怪你，江教授，我们接着吃吧。呛着了吗？周姐，这个真的有点太辣了。辣？你是不能吃辣吗？那你怎么不告诉我呢？对不起。我没怪你。我记得你喜欢。小五，你咋不吃啊？他哪吃得了这玩意儿？非要跟过来，傻了吧？我能吃。郑冲，你看把小五辣的。不是，你咋这么不自量力啊？谁说的？我可喜欢吃辣了，刚开始呛着了，懂不懂啊？真是。也没有那么喜欢。下次我们可以换一家。我没关系。可是我有关系。江教授，我不希望你因为迁就我而委屈自己。你喜欢吃什么，不喜欢吃什么，你都可以告诉我。以后我们就点我们都喜欢吃的呀。那这样吧，我们再点几个不辣的菜，这些我打包回去当宵夜。都听你的。你真让人省心。让你哥多吃点啊。慢点，慢点。
慢点吃，慢点吃。吃完饭送你哥上船，到了地方之后安置好了，记得给我打个电话。好嘞，哥。哎，给你哥的，让他开店用的，你别乱花啊，要不然头给你拧下来。到了地方之后你自己数数，里边有500，千万别给你弟啊，他只懂得吃。好嘞，哥。啊，陈哥，我哥想说谢谢你。嗨，要不是当时贺老大把我给送走，哥也不至于遭这么多罪。赖三这个狗东西，干的都不是人事。你回来就都有好日子过。对了，陈哥，赖三为什么要杀孟玲？我哪知道，他有病呗。底下有人传，是你把赖三卖给警察。放屁！那人是我让他杀的。那不可能，哥，你不知道，孟玲这2年过得老惨。行了，别说这个。来，哥。咋了，陈哥？没事，贺老大回来，你就别担心了。这天塌了，有个子高的人顶着。咋了？这个是密码。刘金龙保险柜的。小脑，哥，你怎么会？原来你是半瞎呀！我来。家之后，陈哥，你打。我听谭大说了，赖正天抓了，但是枪没有找到，第一案发现场也没问出来。对，我们现在还在找突破口，所以想要了解一下具体的情况。市局重视这案子，少不了咱们配合，都是应该的。主要想了解一下1年前的斗殴案。好，那我们从头讲，讲细一点。我记得是去年的6月11号夜里接到的报警，有居民反映，在福宁街附近听到了撕心裂肺的呼喊声。哎呀，惨得很。绕进去一看，4、5个人围着一个人打，怕出人命，就赶紧报警了。弄死你！让你欺负我妹妹！他们打架的那个地方，当时正在改建施工，没有什么人，也没有灯。我们接到报警以后，10分钟就赶到现场了，把所有人都带走了。没事吧？没事，是被打的呀，就是赖正天，因为当时他的胳膊受伤严重，就给送医院了。我们先审了打他的那些人。对，那个带头打架的男的姓胡，他家里有个妹妹，前几年是在郭山实验高中上学。有一天晚上下了晚自习之后，在回家路上，正好遇见了赖正天。赖正天这个人渣，就把人家小姑娘给糟蹋了。这小姑娘特别害怕，一直没敢告诉任何人，
直到有一天情绪崩溃了，闹自杀，他家里人才知道发生了这种事情。哎，我记得当时他是有条胳膊被打断了吧？左胳膊。可能也不光是左胳膊啊。是还有什么别的事儿吗？这啊，所有的细节我都想了解，麻烦你们了。也不是不能说，就是这个事情啊，确实不太好说。简单来说吧，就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就是那个女生的哥哥报复她的手段有点恶劣。你是说孟玲知道这件事情，并且说出来，刺激了赖正天？按照我们的推测，赖正天是属于激情杀人，那肯定是有原因的。孟玲又说自己有他的把柄，会不会就是这件事啊？赖正天有贺武这个表哥当靠山，向来横行霸道，一向都是欺凌者。然而在那一晚过后，他不仅被人欺负了，还有苦不敢说。这绝对算得上是奇耻大辱。所以这就是赖正天很大的一个痛点，就是因为这个让他不管不顾的能够开枪杀人。不是危险，但是分量足够。而且我听红云的口供里有提过，在蒋城，在蒋城离开海州之后，赖正天出于报复，长期对孟玲实施多种形式的虐待。是。从心理学的角度来讲，这种强烈的虐待倾向，可能源于多种方面的动机，但是通常是在发泄抑制不住的兽欲。那个人是蒋长宝，就是偶遇，然后发生了一些不是很愉快的事情。我要去凤凰湖了。周姐，调了一座 cos。我都不知道怎么调的。张安生，我的意思是，以赖正天现在的生理条件，还有他对待孟玲的过往，哪怕他不是因此开枪，这也足以成为击溃他内心防线的利器。我同意你的观点，你可以在审讯的时候试一试。太好了，那我去试了。周姐，一旦赖正天内心崩盘，很有可能会有过激的行为。你转过谈他。我知道的。晚上回家吗？可能回不来了。如果晚的话，我就在悲情的宿舍里睡。好。周倩。怎么了？结婚戒指，你放哪儿了？在我家。你怎么突然问这个啊？没什么，你忙吧。23号、24号，你去过哪里？见过谁？吃了什么？喝了什么？你最好现在通通给我回忆起来。我们已经查到那天你根本没在家，说你去哪儿了？赖正天，问你话呢？那么大声干嘛？吓我一跳！你们猜呀？这小子是真能耗，要不是他跟孟玲有过节，我都怀疑是不是抓错人了。咖啡来了，大家辛苦了。谢谢丹姐。好香哦。给你闻闻。哎，江教授那边有没有什么新指示啊？还真有。丹姐，你跟我进去，一会儿我负责审，
你就负责微笑就好了。微笑？几个意思啊？我要你瞧不起他，来自女性纯纯的蔑视。我换一下你。你看，早把你俩派过来陪我，我就不那么无聊了。说不定把我给哄开心了，我就能想起点什么。还记得我吗？记得呀，当然记得了。小妞儿不错，怎么都干这行了呢？你要是在我手里呀，我肯定给你培养成最有名的公主，多少男人喜欢呢？现在市面上就缺你这款。知道自己在什么地方吗？没情趣。我是哪一款呀？小辣椒，我看人的眼光很准的。你看你，小脸蛋儿，长脖子，宽肩膀，小细腰，穿制服最好看。再跟着我多学点花样，那不得把男人迷死啊！你这一晚上的收入啊，比你这干警察1个月赚的都要多。按你这么说，你手下的人都是你亲自调教的呀？那你也是吗？我这人很挑的，我只对你感兴趣。你看什么呀？你笑什么？我们警察嘛，查案子，查来查去的，就查到了1年前的案子。听说你那个时候在医院待了很长的时间啊？怎么样？左手好点了吗？这事儿跟我的左手有什么关系？你跟他说什么呢？你笑什么呢？怎么了？你跟他说什么呢？不是你笑什么呢？不是你跟他说什么呢？周警进去干什么？让他出来。谭大，咱们再看看吧。这赖正天终于开口说话了，这是好的开始。是啊。我跟你分享一个科学知识吧。人的经历，特别是创伤经历，对于一个人的思维模式以及他的行为习惯，会有着极大的影响。那什么叫做创伤呢？我真记过，我给你查一下啊，对你有帮助的，绝对不是忽悠你。找一下啊，来，听好了。创伤一般是由外界因素造成，身体或心理的损害，是个体对那些具有压倒性事件或经验所产生的一种自动的生理的和神经系统的反应，从而产生的心理层面的反应。那心理创伤呢，又分为非人际间和人际间的。今天我们主要聊一下
人际间的，也就是人和人之间的。比方说，你的亲人离世了，你的女朋友把你抛弃了，你的兄弟在你背后插刀子了，你遭受了暴力的攻击，又或者是1年前在郭山区福宁街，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是谁？梦玲不会和我一样，什么都知道吧？天哪，他跟你说什么了？让你这么生气，发这么大的火？难道他跟你说你的左手不行了？左手用不了了？不是。哦，我知道了。他应该说的跟你的左手没关系吧？应该是更过分的事儿。你怎么样弄死你？我怎么样弄死你？别愣着了，扶他出去。走，怎么样弄死你？我要杀了他！我要杀了他！如果我随意，你能把我怎么着啊？我能杀死你！你拿什么杀我？我拿枪崩死你！你哪来的枪？我就是开了个玩笑，你们都看见了，我就是个残废，我杀不了人的。团长，我去把资料整理一下。看出来了，我知道你想干什么。真的，就差一点，就差一点，已经突破他心理防线了。你也不想想，能搞到枪的人，那能是个小角色吗？嗯？本不该让你来承受，总是想倾尽我所有。若能换来片刻感动，你看上还犹豫，多自由。从不想看你低下头，总会想着从今以后。若能换来相爱很久，看斑马在海洋的自在的遨游，怎样能爱你笑着说出口，决定这条路要和你一起走，愿这一夕你的眼眸多看一眼还不足够，十字路口你向左或向右，有权利手。怎样能把爱你笑着说出口，确定这条路要和你一起走，凭着一心